各位65死忠、软弹怪、声控达人，以及明明只有一个人，家里却有10几把键盘的触手怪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半途的外设频道。今天被我们寄予厚望的65配列终于迎来了新的成员。接下来你将看到，凭什么199它就可以做到给你 PET 声优电，给你表面阳极，给你灯光，给你 F24 纯红定位版的维卡苏感65？那话不多说，马上开始。外包装方面没啥好说的，符合我对维卡糖果65的初步印象，小清新的文艺气质。配件部分有说明书、8轴拔键器、数据线、内6角扳手各一个。那现在呢，就是我们的主角登场，噔噔噔噔，维卡糖果65。外观的话，65配列右上角有一颗悬浮式的旋钮，正面有一圈倒角，背面则是在两边做了一个方便拿起的设计。除此之外，整把键盘其实都很素啊，没有多余的造型，这也与整个成本的控制有关。那这一次外观的重点主要就在于199元采用了 CNC 以及阳极工艺。先说 CNC， 维卡的海报很实诚啊，直接说了自己就是邢台加 CNC， 这点从侧边的金属条也确实可以看出来，没什么好说的，待会听一下声音表现就好了。表面的这个阳极处理摸起来的话，手感还是比较顺滑的，表面看起来也很细腻，没有什么明显的瑕疵。我手上这把银色呢，个人觉得还是蛮好看的。那官方说这次的阳极是一个180度的处理啊，所以 nice。内胆部分板黄 Gaskin 的结构，横向开槽的 F24 橙红定位板，单键开槽的 PCB 板，通过定位板上套置硅胶粒来达到一个软弹的效果。就是这个 F24 啊，它不是特别软弹，反馈手感是相对比较硬的。那好在呢，官方是有 PC 定位板的，且还支持分裂空格与7字回车。当然，由于配列改变，大家在插拔轴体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轴座方向哦。声音包的话，这次维卡可以说是相当给力了。日本请上的 Pro 夹心棉啊 ，iXPE 的轴下垫，199还有 PET 声优垫，甚至这还不够，维卡还给了你一张 QK100 同款材料的轴座棉。这次18号开售的话，好像是只有套件版本，后续官方也说会开启成品选项，大家届时可以小小期待一下。OK， 由于是套件，那这次打字音轴体我选择了前段时间很火的礼物轴与 Mega 家的明石轴。礼物轴我之前做过一期轴体公式，这里就不细说了。明石轴呢也是公认的 HiFi 轴体，绿色的外观，轴心材质为 UPE 材质，上盖则是常见的泡沫材质，底壳为 PA12。按压37克的触发压力，2毫米的导通行程，属于一颗轻压力线性轴。那我把轴体的具体参数就给放在视频里了，有需要的小伙伴们可以自行暂停查看。接下来就让我们来听一下维卡苏感65的打字音表现吧。